古代曾有众多人培养死士，这些死士执意进行刺杀、叛乱等行为，无所顾忌，甚至不惧失去生命。那么他们追求的目标到底是什么呢？古代人又是如何使他们心甘情愿地以牺牲自己为代价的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，古代人又是如何使他们心甘情愿地以牺牲自己为代价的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。成功养成死士的核心原则之一是，死士不应意识到自己的身份。死士通常伴随着权力争夺、政权更迭，他们的身份神秘，甘愿作为炮灰，似乎随时准备牺牲。那么是什么力量让这些死士甘愿以死相拼？又该如何成功培养这样为其献身的死士呢？在许多电视剧中，那些权势滔天的贵族府邸里，总有一批忠心耿耿的卫士默默守护，他们是勇敢的守护者，时刻准备着捍卫主人的尊严和领地。尽管面临着生命的危险，他们心甘情愿的守护，甚至愿意付出生命，这种忠诚令人感动。这些勇敢的卫士，他们也有着温暖的家庭和深爱的家人，为何他们甘愿冒险？他们难道不会担心家人的未来吗？实际上，背后有一套严密的制度和逻辑，从选拔到训练，再到使用，都有着一套规章制度。那么，古代人是如何培养这些无畏卫士的呢？卫士，人如其名，愿为雇主保家卫国，至死不渝。他们的传奇故事中，有荆轲为抱燕太子丹的知遇之恩而赴死，英勇悲壮。在《雪中悍刀行》中，卫士是主角徐凤年的得力助手，关键时刻挺身而出，无所畏惧。他们是忠诚和勇气的化身，每个人都有求生的本能，卫士也不例外。他们同样有情感，不可能对生死无动于衷。如果他们明知道危险却义无反顾，那一定是心中有着超越个人生死的信念。这些使他们义无反顾的原因，通常早已植根于内心。经过严格筛选，我们精心挑选出了一批最适合的卫士候选人。他们各有所长，有些出身将门世家，有些是强壮的佃户，有些是寻求新生的逃犯和囚犯，也有些是无家可归的孤儿和弃婴。挑选这四类人的原因显而易见，在古代，能够养活这些卫士的通常是有深厚根基的王侯将相，其中不乏将士后代，他们承担着继承父辈志向、忠诚使命的重任。因此，这四类卫士多出现在地位显赫的王侯将相身边。另一种模式更为常见，即金钱与劳动的结合，类似于历史上的豪门侍从和地主租户，他们更像是雇佣工人而非纯粹的卫士。只要酬劳丰厚，很多人都会毫不犹豫地为雇主付出一切，甚至不惜生命。第三种情形更像是一场赌博，那些绝望之人，一旦你伸出援手，给予他们一线希望，他们会毫不迟疑地为你冒险，因为对他们来说，生命或许已经是最后的筹码。第四种情况则更为简单明了，对于那些无依无靠的弃婴和孤儿来说，雇主不仅提供了一个温暖的家，更在潜移默化中培养出他们对雇主的深厚忠诚，仿佛家人一般的感情深植内心。经过严格筛选的卫士虽然符合四项标准，但仅仅是起点而已。毕竟每个人都有情感和烦恼，世事变幻莫测，雇主又怎能洞悉一切？那些权贵养子们也不是坐等的对象，他们会主动采取行动，抓住机会。在主动行动的过程中，任何环节的疏忽都可能引发重大连锁反应。因此，经过严格筛选的卫士们将接受专业培训，以确保他们能够高效地完成任务。即使失败，他们也需要准备最佳的应对策略，比如选择自尽以保守秘密，保护使命的机密性，避免暴露雇主。训练卫士确实需要一定的技艺，与一般家仆不同，他们是隐藏的利器，随着目标的壮大，培养过程也需要更为隐秘，只有这样才能在关键时刻惊艳登场，一举制胜，让对手措手不及。根据卫士的数量，王公贵族们会精心布置他们的府邸，如果卫士数量稀少，就会在家中细心呵护他们，对外则轻描淡写，称他们为家中侍从。毕竟在大家族中增加几名侍从，并不会引起外界太多怀疑，如果数量众多，达到数十甚至上百人，就会将他们隐藏在私宅中，秘而不宣，即使有人发觉，家族成员也会出面掩盖，
伪装成普通府邸，使外人难以看破，以保持合理性，无懈可击。当数量庞大无法掩盖时，就需要巧妙地与地方官员建立深厚友谊，将利益紧密联系在一起，他们会替你着想。如果掌握重权，还可以安排亲信担任地方官，这样形势将更得心应手。得心应手，基础设施建立完成后，接下来的关键是集中精力培养内部卫士，特别是在心理战场上的较量。审视这些战士，有些凶狠，有些单纯如白纸，有些贪婪，有些怀抱雄心壮志。因此我们必须因材施教，因人而异地制定策略，精准施行，才能取得最佳效果。在这四种人中，弃婴和孤儿是最容易处置的，他们心怀感激，珍视你给予的每一份恩赐。一旦你为他们提供温暖的家园和坚实的支持，他们愿意为你奉献一切。至于那些心怀不轨的王公贵族，则需要通过洗脑来强化他们的信仰，让他们坚信我们的行为是正义的。毕竟他们的观念是由我们塑造的，自然会少些疑虑。逃亡者和囚犯尽管罪行严重，但也有其独特之处，只是管理起来十分困难。这些人犯罪通常是因为缺乏道德约束，了解他们的心理状态至关重要。有些牵挂家人，有些重视名誉，还有些追求个人利益，单凭承诺是不够的，还需要警惕他们可能反击。一旦他们的需求得到他人更好的满足，他们就可能成为破坏计划的内线。此刻平衡和控制显得至关重要。想象一下武侠世界中的灵鹫宫，利用药物控制人心，让他们为我所用，只有我能解除这种控制，他们自然就不敢轻举妄动。又或者像安排死士相互监督那样，即使某个环节出现问题，也有对策予以弥补。佃户们就像那些赏金猎人一样，完全受金钱驱使，他们撒下网，希望捕获到自己的大物，尽管充满未知，但他们总相信总会有一个成功的机会等着他们。死士之所以心甘情愿，关键在于雇主对他们真诚相待。在古代中国，培养死士的做法并不罕见，例如姜维等其他势力也曾采用类似策略。然而司马家族的方式更为隐秘和系统化，他们的目标不仅仅是打造一支忠诚的军队，更是为了在关键时刻拥有可信赖的力量，以确保家族的权益和势力得以延续。通过这种手段，司马家族在曹魏末期和晋朝初期成功积累了一定的政治和军事实力，为其权力斗争提供了可靠支持。这种策略在古代中国的政治斗争中扮演了关键角色，同时也反映了当时社会的道德沦丧和政治腐败问题。荆轲虽然是刺客，被金钱所驱使，但燕太子丹的真诚深深打动了他，使他决定用生命来捍卫。他毫不犹豫地踏上了不归之路，只愿为那份真诚奉献。现在我们渴望和平安宁，希望死士的故事成为历史，永不重演。